沧海飞神化成何为剑，踏破无数艰险快意人间，不担尽天下莫言何以为剑，寻刀光背后你生是容颜，凭生死一线战筹续万千，超脱名利不凡虚世外奇缘，你不曾为我牵挂又何必逆天，愿走遍河山都与你相伴。时空里追寻你的温暖，转身莫抛弃日上九天，愿为你冬天一战，愿为你逆天，愿重回那时明月夜不眠，身无悔誓言，不守不忘却，待我再映入你的眼帘，人未变。老朽从不受人威胁，哼。有脑子吗？没什么，只是想试试看我对您的用处到底有多大。老朽不过是惜才，你不感激，反倒一副自命不凡的样子，真是可笑。都滚吧！你愿意放我们走了？我们三个。哪个想留下陪老朽练功啊？不，八股八股八股，凭你的功力大可避开卫兵安然离开。我走了，明日谁上场比试啊？既然没有胜算，不如我来替你，起码我输了不会被逼着以命谢罪啊。哎呦，原来小公主是在担心我。你少得意，你本可以不卷入这场漩涡。我也想置身事外啊，可我早已成为局中人了。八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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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世上因果错综纠缠，即便我现在出宫避祸，难保未来不会再被牵涉其中。你讲话怎么神叨叨的？被老妖怪影响了？那本邪书老妖怪本不解其意，偏偏我将他译了个完整，留下祸患无穷。我自认和老妖怪关系亲近，没想到他竟是……父皇和皇姐都知晓他的身份，偏就将我蒙在鼓中。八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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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今夜经历也算离奇，这盏灯送你，算是纪念。八姑八姑，借花献佛。没有诚意，明日比试不用担心，且看我怎么收拾那三只飞天大蜥蜴。什么情况？是不来了，还不来？哼，我看陈丹是不敢来了，不战而败是为耻。陛下，请你运臣带兵去把陈丹抓来。谁说我不敢来了？陈丹来了，真是他来了。哎呀，算了，来了就好了，算了。八姑，见过陛下。免礼。喂，你做什么？嘿嘿，别紧张。只是借你长枪一用，谢了啊！照看好龙宝宝。嗯。小帅哥，昨日战后我可一直记挂着你哦，磨了整夜兵刃，就是要一雪前耻。或许是重蹈覆辙。大师兄，能不能少说点臊气话？哎！要不要我给你们摆张麻将桌啊？哼，撕碎它！
知陈南师承何处，他的枪术功法我从未见过。管他在哪学的，厉害就行。皆巨龙，一龙屠一城，万夫不能敌。陈南，八姑八姑，八姑八姑，八姑回来，八姑。吉祥物，可惜跟了个不祥之主。东东，拿一个铜铃。
没看什么呀？圣龙现世，群龙退避，出手！去啊！攻击啊！怎么样，他何时能醒？寻常人受了这么重的伤，早就死了。八公，他还活着，已是万幸。老妖怪，你来做什么？救人。你，老祖宗。伤口愈合如此之快，看来我所猜不错。体质真的与凡人不同，我带他回去疗伤。啊，老祖宗，他的伤情我可以照料，那就有劳您了。你真要把陈南带走啊？放心吧，我会医好他的。三皇子，您可是亲口跟我们保证过，陈南绝不会赢。现在咱家回去怎么和国主交代？本殿也没想到半路会杀出一条五阶圣龙。司马公子，陈南赢了比试，按照他和东楚皇的约定，您和玉公主的婚事算是告吹了。如今东楚皇和长公主扶持陈南之意明显，你再不坚定心思与我们结盟，等司马家被架空，为时晚矣。一切按计划进行，待局势大乱，拜月国一定力挺您做东楚国新王。那就先行谢过三皇子，等爹坐上皇位，什么楚玉楚月，你想娶谁就娶谁。此番天阳与东楚公开叫嚣，已在众国使臣面前颜面尽失。拜月国要对天下挑明和天阳国的友好关系。怎么，殿下可是嫌弃天阳国是东楚国附属，上不得台面？使臣莫急，待我回去禀告父皇，
定给天阳一个交代。天阳国尚在发展，需大力扶持，不知……嗯，还要？没有人比天阳国更懂东楚。做了两姓家奴，还妄图和主人谈条件，倒是胃口。本殿先去歇下了，客房已经备好，三皇子慢走。蒙古，蒙古，蒙古，蒙古。东东，东东，我这是在什么地方？热爱正在热播。